各位喜愛書法的同修同好，大家好，歡迎來到得道書法。在我們鋪開宣紙，飽蘸濃墨，準備落筆的那一瞬間，常會遇到一個難以跨越的障礙——手抖。我會常常聽到這樣的聲音：我明明已經靜手端坐，屏氣凝神，可是為什麼這柔軟的毛筆一觸碰到宣紙，我的手就不聽使喚的狂抖，而且我越是咬牙切齒的想要控制它，它就抖得越發猖狂。很多人因為這遲遲無法克服的戰慄，感到無比的挫折，甚至開始懷疑自己：我是不是天生骨骼清奇，就是沒有寫字的慧根，還是歲月催人老，這雙手注定再也握不穩一管羊毫了？如果你此刻也正因為這個困擾而感到深深的焦慮，請你現在輕輕地將毛筆擱在筆山上。我想無比堅定地告訴你，手抖絕對不是因為你沒有天賦，它更不是一種疾病或缺陷。在傳統書法的傳承裡，這是幾乎每一位研習者在通往悟道的登堂入室之路上必定會經歷的一場生理與心理的雙重涅槃。就連歷史上的書法大家在初學之時，也曾面對過這支柔軟毫毛所帶來的恐懼。今天這支影片，我們暫且將那些名家碑帖擱置一旁，不去談歐陽詢九成宮的顯絕森嚴，也不去論顏真卿多寶塔的雄渾厚重。我不跟你談虛無縹緲的玄學，而是要從人體的骨骼力學，結合傳承千年的書法核心心法，為你拆解這道難關。我們該如何循古人的法度，找回那份心手合一的穩定？關於執筆與運筆的放鬆秘訣，只要你用心體會，將它化為身體的記憶，你不僅能找回線條那種如追畫沙般的絕對穩定度，更能真正觸摸到古人所說的何謂借筆墨以修身。請你務必靜下心來看到最後，這或許會是你書法境界蛻變的轉捩點。別忘了先為這份緣分點個訂閱。我們這就入道。我們先從最表層的生理構造說起。第一層境界，心法一，只識掌虛，釋放死抓不放的執念。造成手抖的第一個元兇，往往就藏在我們的手指端。我們從小習慣了拿原子筆、鋼筆那種硬筆的書寫邏輯，是把手指當作鉗子。當你面對柔軟的毛筆，極度渴望把一個字寫好，生怕一筆寫歪，毀了整張布局的時候，你的大腦會下意識地拉響警報，它會發出防禦指令，讓你的大拇指、食指和中指像生鏽的老虎鉗一樣，死死的、僵硬地掐住那根脆弱的筆桿。當您發現筆尖在紙上不受控制的像秋風中的落葉般跳動時，這絕大多數是因為您的手部微小肌肉群正處於極度緊繃與缺氧的狀態。這些精細的肌肉尚未適應毛筆那種軟中帶硬的反作用力，只要你一用力，乳酸瞬間堆積，站立便是身體發出的求救信號。北宋大文豪蘇東坡曾言：執筆無定法，要使虛而寬。這個寬字講的就是放鬆。正確的執筆，古人有一個極為生動的比喻，叫做如握活禽。試想一下，你的手裡正輕輕握着一隻剛出生的脆弱的小鳥，你若是捏得太緊，這隻小鳥便會窒息受傷；你若是握得太鬆，小鳥便會撲騰着翅膀飛走。這種力量的拿捏叫做鬆而不脫，緊而不僵。更深層的奧秘在於掌虛。請你現在看着自己的手掌，你的掌心必須要能安穩地容下一個小雞蛋。唐代大書法家虞世南在《筆髓論》中留下了震古烁今的4字真言：只識掌虛。何謂只識？那是古人傳下的勾、格、底5指其心，各司其職。
大拇指與食指一內一外形成太極般的抗衡，中指輕勾，無名指按推，小指穩穩托底，力量均勻分布，這叫指實則竭力均平。何謂掌虛？那是將掌心徹底掏空，無名指與小指絕不可以向內彎曲，死死地摳住手心。當你把掌心的空間讓出來，把你心中那份過度抓取的執念徹底放下的那一刻，你身體裡的氣血才能如山間清泉般毫無阻礙地通過手腕注入筆管，最終傾注於筆尖之上。記住，你是筆的主人，你是在引導這管筆毫跳舞，而不是在捆綁它。放下指尖的緊繃，線條自然就擁有了靈魂。然而，手指放鬆了，為什麼有時還是會抖？這就來到了我們的第二層境界。心法二，以肘帶腕，啟動強大的核心支撐。這是一個物理結構與發力點的根本性轉換。很多人寫字手抖，是因為他錯用了身體的發動機。我們現代人寫字習慣了將手腕死死地錨定在桌面上當作支點，然後僅憑着幾根手指頭的關節，在那方寸之間去一點一點地畫字。用這種方式寫毛筆，猶如踩着高蹺跳舞，搖搖欲墜，怎能不抖？毛筆是一件極具延伸感的工具。古人在書論中所述的運筆，這運的究竟是什麼？運的從來不是紙，而是筆。康有為曾強調，全身精力到毫端。我們要學會將發力的支點不斷地向身體的後方，向核心轉移。對於初學的同修，正確的進階之路是什麼？初學楷書或是臨摹中小楷字帖時，請安心地先使用枕腕法。您可以將左手輕輕墊在右手腕的下方，給予右手一個安定的物理支撐。光是這一個小動作，就能立刻為你消除80%的顫抖。千萬不要一開始就越級打怪，追求大師級的完全懸空。待您每日臨池不輟，半年至1年後，腕力日漸充沛，寫橫畫時不再感到吃力，我們再將手腕緩緩抬起，離開桌面，過渡至懸腕。最終的最終，當你要寫大字時，再去挑戰那大開大合、氣吞山河的懸肘，讓你的5根手指在安頓好筆桿之後，就反佛進入了入定的狀態，保持不動，把驅動毛筆在紙上游走的任務鄭重地交給我們強壯的前臂、手肘，甚至是你的肩膀與後背。這就像是打太極拳一般，力量是從丹田發出，由肩膀傳遞到手肘，再由手肘送到手腕。當你動用整個手臂的大肌肉群，沉穩、緩慢、連綿不斷地將筆鋒推出去時，你會驚訝地發現，你的線條奇蹟般地褪去了浮躁，變得如生鐵鑄造般厚實、沉穩，甚至有一種力透紙背的雄渾感。大關節的絕對穩定度永遠勝過小關節的靈活，底盤穩如泰山，核心啟動了，手抖的頑疾便能迎刃而解。技法與肉體的層面我們都梳理通了，現在我們來到最幽深，也是我們得到書法最為看重的第3層境界。心法3，呼吸同頻，放下對完美的執着，也就是所謂的心息相依，神意相合。有時候你的只是掌虛做得很完美，手臂的發力結構也毫無破綻，但是當筆尖觸碰到紙面的那一刻，手依然會傳來一陣幽微的顫抖。為什麼？因為那是你的心在抖。誅心自問，是不是你在落筆的那一剎那，腦海中閃過了無數的念頭？哎呀，今天這張淨皮宣紙可貴了，這一筆千萬不能寫壞啊！或者是我這一個字一定要寫得跟字帖上的名家分毫不差。正是這種對完美結果極度渴望的得失心，這種生怕犯錯的焦慮感，像一隻無形的手掐住了你的咽喉。
它會讓你的交感神經瞬間緊繃，讓你的呼吸在不知不覺中變得短促，甚至在落筆的瞬間，你會下意識地憋氣。寫字從來都不是一項純粹的勞力工作，它是一場與自己對話的紙上禪修。下次當你坐在書案前，鋪開宣紙，準備落筆時，請你務必試試我教你的這個不傳之秘，將筆尖沾滿濃幽的墨汁，輕輕懸停在紙面上方。先閉上眼睛，深深地吸一口氣，將這股清新的氣息一路沉降到你的丹田，在你的腦海中先安靜地走過一遍那條即將誕生的完美的線條。這就是古人說的意在筆先，然後睜開雙眼，在筆尖輕輕接觸紙面的那一瞬間，開始緩慢、均勻、綿長的吐氣，讓你的筆毫順着你吐氣的節奏，穩穩的、不疾不徐地向前推進。吸氣時蓄勢，吐氣時發力，氣不斷則筆不斷，氣息平穩則線條沉實。當你不再恐懼寫出敗筆，當你學會接納每一筆的不完美，當你把專注力從這個字寫得漂不漂亮徹底轉移到當下的這一次呼吸與這一毫米的筆觸摩擦時，你會突然體會到一種前所未有的定靜。那種不可言喻的定會從你的內心深處生發出來，穿過肩膀，流經手肘，直達指尖，最終安頓在那一滴墨跡之中。這時你的手自然就不抖了。漢代大儒蔡邕在傳世的筆論中，開篇便留下一段至理名言：書者散也，欲書先散懷抱，任情自性，然後書之。寫字本就是一種生命能量的釋放，在提筆之前，請先散去你胸中那些世俗的鬱結、工作的壓力與各種人際的煩惱，默作靜思，讓心若止水，筆端自然能穩如泰山。放開手指那死抓不放的執念，善用手臂那寬廣宏大的格局，再配合上如游絲般綿長深遠的呼吸，這三個心法不僅僅是我們用來克服手抖的物理技巧，它更是我們在現代這個喧囂忙碌的生活中找回內心絕對寧靜的一扇法門。這也就是我們得到書法一直倡導的理念：借筆墨以修身，尋法度以悟道。今天為大家拆解的這三大心法，絕不是看過影片就能立刻練成的神功，這是一場長期的自我修行。我希望你現在就站起來，重新拿起你的毛筆，不要去管字寫得多難看，哪怕是一張廢報紙也好，試着用我教你的呼吸，配合手臂的推送，安靜地畫出10條平穩的橫線，去感受那種心手合一的暢快。在練習的過程中，我也想邀請各位同修靜下心來關照一下自己。經過今天的剖析，你覺得造成你寫字手抖最大的業障，究竟是生理上的肌肉緊繃，還是心理上的得失焦慮呢？我非常期待能在下方的留言區看到你們的體悟與分享，我會親自閱讀每一則留言，為你們點播，陪你們一起突破這道瓶頸。手抖是每位習書者必經的一場修行，請不要厭惡它，它不是一種缺陷，它是你的身體在慈悲地提醒你，放鬆你的肌肉，放寬你的心胸。書法之路漫漫修遠，我們不爭朝夕之長短，只求點滴之覺悟與沉澱。如果你認同我們得到書法的修心筆法，想在未來學習更多有深度、有系統的傳統法度，請務必幫這支影片點一個讚，將這份正念傳遞出去。別忘了訂閱我們的頻道，開啟小鈴鐺。願你能在那方寸的筆墨之間找回內心最深處的寧靜。我們下期再見。